晚上吃的火锅真的剩了好多菜，还有胖妞的bag鸡腿，今天只给大家煮了bag，这肉还有这菜，打算把这个给包起来，然后给它放到车顶。这边的天气相当于一个天然冰箱，绝对特别好用。放在车里面，我怕车里面有时候温度高，把肉给化了。包起来放到车顶，放到车顶上应该没事。谁会把这个给拿走？应该没啥事。还有这个菜，全部给放到车顶。明天这些菜再煮一下，然后里面煮点面。我想吃的锅，晚上太冷了，先不洗了，明天早上再洗吧。早上睡起来了，先看看昨晚炖的肉，因为太阳已经出来好久了，看肉化没化。我去，真的这比冰箱还管用，这个东西啊。放个冻的，绝对比冰箱还管用。现在给它晒一晒，让它化一化吧，化化，然后我想把它煮了。东西不能长时间放。又来找胖妞玩了。把胖妞放了嘛，让他玩会儿。把它放了。让他俩玩会儿。啊，把它放了。来，胖妞来，给你放开，你俩玩会儿。把衣服给它系着，不然的话，等会儿能脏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但那个衣服一擦就干净了。胖妞，你咋这么激动？你这个狗狗叫什么？小帅。小帅，确实帅。小帅。胖妞，胖妞，胖妞，在吃鸡腿呢，鸡腿和狗粮还有鸡汤给它拌着呢。把昨晚的这个火锅再热一下，昨天剩了好多菜，一会儿再烫一下，烫一下。胖妞，胖妞，一会儿再给你涮点羊肉吃好不好？我拿清水给你过一下。小胖子，只顾着吃鸡腿了，都不搭理我了。好了，把昨天吃剩的肉全部涮一涮。小鸡姑去吃面去了，羊肉也化开了。等会儿，你看，马上闻到肉味了，是不是？一会儿给你涮一点。再煮2只火腿。反正闻到香味儿，对不对？来，把你的腿拿过来。来，给你也吃点羊肉，好不好？拿点羊肉跟里面涮一下，好不好？搁这里面涮一下。啊，吃吧，来吃吧。啊，再给你涮一点。好吃吗？这小胖子。吃点馒头，昨天买的花卷。坐。啊。世界这么大，是遇见你，多少次疯狂，多少天真，一起做过梦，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
你俩啥都吃呢？啥意思啊？说啥意思啊？啊，你咋不吃馒头啊？